各位观众，我要开始晃了，一直担心下一秒摩托就散架了。快看，谁的手机都晃出来了，捡起来，先过去问为谁掉的。手机还给小哥还没半小时，又被晃出来了。小伙子真是心大，这 iPhone 也真耐摔。走，送手机去，给油。走不了，往后退点，再给油，冲一下，终于过去了。小哥已经在焦急地找手机了。来，你的手机在这呢，把他给激动的，一路小跑过来。Second time ah. Oh, ya. Okay.